化中心大劇院欣賞我哋大象的告別式2.0最後一場演出，多謝大家。觀賞街景那動態水在半路停步，是聽着每顆心跳和脈搏起伏，拼了命成就幸福，世界在平衡着多少心痛，開始跟結束。可呼吸多數萬次，難道這樣容易？你最後那一口氣呼了便化煙，為何明明在眼前，明明同行，但你臨時別去放下句點？許多人都相信離開的人生走到該走的那時，痛着來話別，可知留低的與重生的，卻在這邊怎撐過餘生的浩劫？人生走到該走的那時，痛着來話別，可知留低的與重生的，卻在這邊只可接受新生活的蛻變，祈求站在世界的終端相擁嗎？還能再對話。那天地球眼被塌下，尚能期待某種永遠嗎？幾多人不捨那離開的，誰都懂說生死總有時，講淚時。又如何避免？留低的與重生的，也在這邊。即使費事一點，即使快樂不經意，最後仍可遇見。差不多900日了，還是這樣懷念。雪過在那一邊，見來待我出現。你繼續沿途歷險，我繼續尋求幸福了。